今天看到的这款五轴钻孔设备，它不同于以往的加工小零件的轻型五轴钻孔设备，它采用的是滚子凸轮的五轴转台，不单跨距大，液压刹车扭矩大，制锁能力也特别强，并且 X 向行程也更大，非常适合加工我们较大型的产品。这款机型 A 轴可以正负90度旋转， B 轴360度旋转，这样的结构才配合我们的6万转高速矩轴。钻小孔的时候，不但速度快，而且比较稳定，最小孔径可以做到0.07毫米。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产品是客户提供的试机样品，是我们日常穿的鞋子的模具，材料为压铸铝。我们需要在模具上先加工好定位孔，再钻0.5直径的小孔。那这些小孔的作用呢，是用于排放吸塑过程中产生的气体和气泡。接下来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钻孔过程。今天这台五轴钻孔机型就先介绍到这里，更多的五轴的加工案例可以关注我们抖音号详细了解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